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内容。燥为秋季之主气，而肺为焦脏，不耐寒热。肺通过鼻与外界相通，故很容易被秋燥所伤。所以有不少人在秋天就容易嗓子干痒、咳嗽等。其实日常生活中有很多食物堪称天然的止咳药，立秋后每天用它泡水喝，止咳祛痰效果好。罗汉果可以起到生津止渴、润肺的作用。由于肺热导致的咳嗽等，饮用罗汉果茶是大有帮助。把罗汉果洗干净，放杯里，用开水泡即可了。症状轻的咳嗽喝2天，基本上就可以痊愈了。蒲公英是我们常见的一种野草，其实蒲公英的药用价值也非常的高，因为蒲公英被称为天然的抗生素，所以平时喝点蒲公英茶可以起到很好的消炎化痰的作用。柚皮营养丰富，可以起到暖胃、化痰、健脾、润喉、清火通便、降脂降糖等食疗作用，尤其适合于中老年人和糖尿病患者。本草纲目中就有指出，柚皮有消食快咳、散愤闷之气、化痰等功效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关注我们，收看更多精彩视频。